盛田莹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阿爸阿咪，很感激你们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你们用爱照耀了我的世界，无微不至的照顾我。你们可是一对可爱的活宝，总是嘻嘻哈哈的，一家出去玩时总是开开心心的。希望阿爸阿咪能够一直健健康康，一起看世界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